你要赶紧把他头发整回来不？哎呀，人家都说生小孩就是拿来玩了嘛。有你这样玩呀？我才不在家一杆口水头都不给他带，流着口水，衣服都全打湿了。嘿，闭眼睛。啊，再动，不动不动不动。好好好，咋那大还流口水哦你？姐，你看。咦，你讨嫌不是？天撑起是有哪好撑的嘛？你看。哎呀，放上拿起。哇，夏天可不要只图一时口快，要多喝红糖去湿气。你再不找对象，我让你干暗恋生发脾气。爱人先爱己，俗话说冬养3九，夏养3伏。现在天气热，湿气也重，身体烦需要温补。你喝生姜味，我喝原味。如果不烈得就刚好，自然甘甜，吃传统水果红糖的味道。我要买几包给我好闺蜜喝。这个女生喝好处多，我还拿链接挂视频左下角了。奶奶，娘娘带我去放牛坡野炊，你去不去啊？要去整那些无忌而味，你就自己戒。山上人蚊子又多，你不要带姐姐，你要进你自己戒。哎呀妈，他这个阶段好奇心很重哎，我带他去山上看那些羊啊、牛啊，给他讲解一下，对他整上见识有很大的帮助哎。家里面狗肚子挖起还不够干，大热天还带戒。哎呀妈！奶奶，没有人陪我玩啦。只要你先回去陪你弟姐，我去地面弄点好吃的回来烤，我们就在自家院子野。那样，丫头幼儿园这集市了不一样的动物。对呀，还有你喜欢孔雀哦。爷，娘娘，我等你回来。我早就烧炭等你了。辛苦了，来，香味飘出来了。苗，尽量都跟我讲了，从小带他去。喊你买尿不湿，你买去哪里去了？苗苗说他买，你不要说你没有买啊。他有个不靠谱的爹，不可能有个不靠谱的娘娘。咦，你哪意思啊？娘娘，快来吧，我在这吃啦。来，哦，苗是很懂得吃嘛。人家不是只会吃，他还会带我去。不要偷摸摸啊，尽量都跟我讲啦。带静怡在外面玩，接触的人和事物都很多，对他有好处的，以后不会看到人陌生就害怕就躲。我是想说，既然放假到现在，我们都在忙，我也没时间带他去。你们想去我们就去了嘛，回来我报销。爷，爸爸带你啦！娘娘记得手机充个电哦，我要多拍几张照片。是喽。哟，娘娘穿裙子好漂亮哦！你们早点回来哈。好，来娘娘拉，娘娘拉手。哎呦，感谢。来，看吗？看。娘娘。